明星动态：东方神起郑允浩惹怒警察。东方神起成员郑允浩一直以阳光帅气的形象受到粉丝喜爱，近期他却惹上大麻烦。日前郑允浩被曝违反防疫守则，公司还曾出面道歉。如今韩媒在曝内情，据知情人透露，郑允浩停留的酒吧位于首尔江南区青潭洞的一家商业街建筑，位于四楼，没有招牌，外面还围着不透明玻璃，如果之前没有访问过或者事前没有预约的话，是不能进入这里的。酒吧职员表示，该酒吧的运营方式是会员制，且只接受预约制，该处在管辖区厅登记为普通饭店，实际上属于非法娱乐酒店。事发当日，郑允浩和朋友以及女服务员一起喝酒到午夜时分，当警方赶到时，朋友为了掩护郑允浩离开，与警方发生激烈的肢体冲突，在此期间郑允浩试图逃走。目前警方正在讨论以妨碍公务执行的嫌疑对郑允浩朋友进行立案，如果一切属实，郑允浩的演艺事业很有可能因此遭受冲击。但愿这一切只是误会，希望郑允浩欧巴可以尽快走出阴霾。